今天吃生骨肉饼，妈妈给了我3块耶，我要认真看着。还有甜菜根、酸奶冻干、冻干蓝莓粉，让我长毛的冷灵芝精华。妈妈说我7岁了，竟然还没有断奶。饭后还有鸭脖耶。好，下来，坐好。我坐好了。No。过来握手。手手给你了。这个妈妈太烦了，此刻我并不想理她。朵朵，你先把单买了再吃好不好？单。你先去买单。吃完再买可以吗？去拿钱，去买单。真烦人。我的天哪。下次要买单，能不能提前说好？真是急死人了，下口令啊。吃吧。终于可以吃了呢。我最近不打算请妹妹吃饭了呢，她连磨牙棒都不剩给我吃。以后我自己存的钱自己花，想加餐就加餐，想采耳就采耳。太满足了，反正7岁生日过了，我也不可能再有老婆了，以后我还是多攒钱，吃喝玩乐一样都不能少。